标题：售价$40的 Wise 视频门铃 V2 提供 2K 视频和24/7本地录制。以下是内容。Wise 已经推出了一款新的门铃摄像头，即 Wise 视频门铃 V2。它提供了一款能够拍摄 2K 视频的摄像头，可以全方位查看您的门廊，并通过 microSD 卡进行本地录制。这款设备的价格为$39.99，是一款有线门铃，比原来的 Wise 门铃有所升级。摄像头的颜色是黑色，可以进行24/7的录制。microSD 卡最大支持 256G， 需要另外购买。按下门铃时，该门铃提供免费的12秒录像。Wise 视频门铃 V2 可以与现有的门铃声音配合使用，并有可选的运动激活语音威慑功能。它还包括最多6秒的预录视频，以捕捉任何运动事件发生前的情况。然而 ，Wise 在过去曾面临安全问题，包括人们的视频被显示给其他用户，以及未报告的安全漏洞。该公司声称已经采取了额外的安全措施，但并未提供详细信息。